一个所以没用上的避暑鞋。以为吸脖子就已经很郁了，没想到檀健次竟然还有吻戏，而且男主都没有吻戏，官配都还没有摸到手呢，这小子就已经上嘴了。因为剧情需要，香柳一开始就会咬住小妖的脖子，所以檀健次也是杨子在本剧中第一个有亲密接触的男人。占尽了天时地利人和，果然是原著粉心中的白月光了。这待遇丰厚的累，看檀健次吸脖子时的蛊惑眼神，网友们忍不住大磕一口，如果不是他被写死了，这家伙绝对能上位当官配。杨子小妖是有点定力在身上的，就香柳这个眼神谁顶得住啊？更何况檀健次还在耳边低语，这距离这语气是可以感受到鼻息和心跳声的程度吧。就连走戏，檀健次都会趴在杨子的耳边说悄悄话，一想到有一个绝世美男用低沉的声音伴着气息撕磨着自己的耳朵，就感觉到受不了，心张力拉满。而且檀健次每次咬完都会顺应剧情，在杨子的脖子上留下吻痕。你让我看一口牙。哦，这叫蛋糕。你可以壮怀激烈，慷慨激昂。总会矛盾复杂一点。矛盾复杂一点。总会矛盾复杂一点。看正片的观众朋友们都知道，这个吻痕特别明显，目的就是为了让小狐狸叶十七吃醋的。没想到这么虎狼的拍摄桥段，杨子居然还能有如此定力抵抗住檀健次的魅力，在花絮中哈哈大笑，好家伙呀，真是好家伙。正片看到网友心痒难耐，你俩却在花絮里花园宝宝。更有意思的是，除了咬脖子，檀健次也对自己一身的吻戏绝学倍感自信。在讨论肚脐吻该如何演绎之时，檀健次就没少提意见。在一片栏目包围之下，檀健次与杨子吊着威亚悬空在半空中，演员的信念感拉满。檀健次轻轻地拖住杨子的头，然后慢慢地俯身而下吻住双唇，定格许久，导演才喊卡。亲完之后，杨子立刻就声讨檀健次，口口声声说要让我放松的，一点劲都不会让我使的，结果亲完脖子还是累，谁懂啊。香柳大人委屈，他明明眼疾手快地接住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是一场成片要极其唯美的吻戏，所以杨子特别在意观众会不会看不出来这是在肚脐不是在接吻。因为这场吻戏从严格意义上来讲是在海底呼吸时的肚脐，不是男女之间的接吻。檀健次也计划这场戏是要唯美，不能演得啃来啃去的。檀健次还倍感遗憾，这么清汤寡水的吻戏都没能用上他一生的吻技，真是太遗憾了，这实在不行。评论区随机挑选一位给向柳大人试试吻戏的功底吧。导演跟杨子解释，倒是正片剪辑会放些小气泡，肯定不会看成吻戏的。有了导演的打包票，杨子这才放下心来。只是姊妹啊，他们真的没有按承诺打气泡，这就是一场吻戏。该说不说，檀健次这个角色是真的绝啊，是作者大大亲妈心目中的白月光，于是才有了这滔天的福分。这场戏不论是正片还是花絮都真的欲，你们觉得呢？欢迎留言讨论。